我60岁学认字，我一学写字，我就是学我自己写我自己的故事，我自己亲身经历的事儿。我现在出了6本书了。1996年的时候，我父亲去世了，那时候我老娘特别难过，我就想转移他的注意力。当时想着，哎呀，他年轻的时候没有念过书，那我干脆吧，我就教他学认字。学认字以后，他至少可以给孩子讲故事。后来我说，你可以写，因为你会讲故事。然后他一点一点写，一点一点写，自然成书。2023年，我跟我娘合作了一本书，我写她的故事，她画自己的故事。这本书的名字叫《我的老娘8岁半》，书名是我娘自己的主意，她觉得这样更有趣。我的感受就是，我教我娘学写作，教的是写作，但我娘教的我是生活。不怕起步晚，就怕寿命短。我要是活130岁，我这起步算晚吗？我现在学画画，练毛笔字。我这一辈子，我说我就想要4个家。我说我现在是作家，我想当画家，想书法家，我是老人家。哈哈哈哈。